生是一瞬间的缘，命是注定的悲欢离合。一辈子不长，切莫荒芜了青春；一辈子太短，请别留下遗憾。生命是一种领悟，我们的一言一行牵动着父母的所有爱恋，父母的谆谆教诲，我们却时常抛诸脑后。一份领悟，一抹忧郁，他们给予的爱太伟大，太无私。生命是一个奇迹，从无到有，从有到无，是一个看起来很漫长的过程。从生到死需要近百年，一旦离去就无法重来。生命是一份厚礼，这是苍天赐予我们的珍宝，更是父母的全部心血，身体发肤，一切皆父母所赐，我们没有资格糟践，更没权利放弃。生命只有一次，只有今生，却没有来世，下辈子只是一个美丽的梦，掩饰着心中的遗憾，装饰着未了的情缘。其实谁也不知道是否真有下辈子，人这一辈子有生就有死，有聚就有散。故事或许很平淡，却不能乏味；人生或许很平凡，却不能荒度。人生最大的悲哀是还没好好活过就已老去，还没用心珍惜就已失去。活着就是莫大的幸运，别在蹉跎中悔恨而去。生命只有这一次，只有未完，没有待续，我们没有理由不爱惜。知恩图报，孝敬父母，才无愧于生命。感恩相遇，珍惜缘分，才能无憾于人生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